拆给你听，只拆懂一个商业概念。我是山姆，今天我们拆产品数位护照。山叔的手机镜头对准洗衣机侧边那张贴纸，哔一声，荧幕跳出一整串资料：材质、2次维修记录、换过的水泵、保固到期日。这台洗衣机3年前才从工厂出来，现在被抬进他店里的角落，却像随身带着一份自己的履历，随时可以打开来看。库存定位查得到这台洗衣机现在放在哪个货架、第几层，查不到的是他自己是谁、修过几次、换过什么零件。刚刚那张贴纸补的正是这一块。他手机扫到的其实就是这台洗衣机自己的产品数位护照，不是店里的进货单，是机器出厂以后走到哪都带在身上，任何人随时能查的一份数位履历。这跟我们拆过的可追溯性是近亲。出事才回头找源头，跟东西还在你手里，随时能查底细，是不是同一件事？山叔本名苏德成，这间二手家电行，他一个人雇了10几年，楼上堆满等修的冰箱、洗衣机。3年前他刚接手的时候，判断一台二手家电好不好，靠的完全是经验。第一轮，他学老师傅，把耳朵贴近马达，听运转的声音有没有杂音，听得出来的，通常坏得很明显；听不出来的，一样可能藏着问题。第二轮，他让机器跑一次完整的脱水行程，看甩得顺不顺，跑得顺不代表里面的水泵没换过、没修过。第3轮，他问卖家这台修过几次。这次带洗衣机来的徐进昌想了想，说好像换过1次水泵，可能吧，记不清楚是哪一年。3轮下来，山叔手上还是只有一堆大概，没有一个数字站得住。直到他拿出手机，对着侧边那张贴纸一扫，材质、2次维修、换过的水泵、保固到期日全部跳出来，跟徐进昌口头讲的对得上一半，错的一半。这台洗衣机，山叔原本心里盘算开价6800，靠着护照上写清楚的维修记录，直接喊5500。徐进昌没杀价就点头，省下的不是钱，是两边来回试探的半小时。产品数位护照能成立，靠的是3个零件都到位。第一，这份记录跟着产品本身走，不是绑在卖家或工厂身上，就像贴在洗衣机侧边那张贴纸，机器换了几手主人，贴纸还在，资料还是那一份。第二，记录涵盖整个生命周期，材质、维修、换过的零件、保固期限都收进去，不是只有出厂那一刻的规格表，是3年来机器身上发生过的每一件事。第三，任何人都能查，不用透过原厂，不用打电话问谁。山叔一个跟原厂毫无关系的二手型老板，也能自己扫码看到全部，少了任何一个零件，这份护照就只是一张好看的贴纸。山叔店里现在收进来的家电，80%以上都能扫到这种护照。2年前这个比例还不到30%，不是每一台旧机器都补得到资料，越新出厂的补得越齐全。先说你自己买东西的时候，下次要买二手家电、二手包，甚至中古车，先问有没有这种护照可查，别只靠外观新旧，卖家的一张嘴。像徐进昌那句好像换过1次水泵，护照扫出来才知道，实际换过的次数比他讲的还多，查得到的记录比谁的记忆都准。如果你是要跟人谈合约议价的那一方，主动附上产品的数位履历、材质来源、良率、维修记录都摊开，对方就不用只靠你嘴巴保证，这是议价筹码，也省掉对方重复稽核的力气，价钱反而谈得更快。做代工的厂商附上这份履历，客户原本要求的到场稽核天数从5天砍到2天，价钱照样谈得下来。换成你是带人的主管，公司里的关键设备、模具、生材器具，甚至一个专案的重要资料，别让资讯卡在某个资深员工的脑子里，建一份跟着物走的记录，人离职、轮调，资讯还在，不用每次都重新问一轮。像公司那台用了8年的冲床，维修记录要是只装在老师傅脑子里，他一退休换上新零件之前该注意什么？没人接得住。温于轩的冰箱，半年前才换过压缩机，记录写得清清楚楚。他原本想开价12000，买家看到已维修3个字，直接砍到9000，比同款什么记录都没有的冰箱还便宜。压缩机明明是全新的，却因为写了下来，永远洗不掉这个标签。反倒是那台从没送修过，其实可能哪天就故障的冰箱，因为没记录可查，看起来乾乾净净，价钱还喊得比较高。如果一件东西离开工厂以后，材质修过几次，换过什么零件都查得到，那你自己身上、家里那些用了好几年的东西，你说得出他们的身世吗？一件产品的身世能被人一路查到底，那一家工厂倒掉不要的废料呢？
会不会也可能变成隔壁工厂正缺的那批原料？下一集我们去看看产业共生怎么运作。这就是产品数位护照。下次你在二手行看到老板掏出手机，对着一台旧家电扫码查资料的时候，想起今天这集就好。我是山姆，拆给你听，多懂一个概念，就多一双看世界的眼睛。